Hello，小黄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大通原厂最新车型 V100 雨行家。相对于 V90，咱们可以看到前脸做了很大升级，在中网区域增加了 LED 的贯穿式大灯，增加了原厂房车的辨识度。前雷达由超声波雷达升级成了毫米波雷达，探测精准度更高。外观尺寸维持了 V90 的尺寸，长宽高分别是5940、2062。2825，后部同样配备外置抽纳厨房，配备了150升清水箱、70升灰水箱，侧面两对平推拉窗，电动中门，使用更方便，档次更豪华。中门进门电动翻折踏板，有横床和纵床两款布局可选，也有4座及5座两种座位数可选。主副驾均是可旋转，配备法国邦奇6AT 自动挡变速箱，中控10.25英寸大屏。360全景可视行车辅助，行车更安全。配备了电子手刹以及 Auto Hold 驻车自动保持，更增加了 DMS 疲劳驾驶预警。ADAS 升级成了2.0版本，带 ACC 全速自适应巡航、ICC 超级巡航，这样即可以达到弯道跟车、LGW 车道偏离预警、7SR 智能限速辅助。AEB 自动紧急制动系统可以让我们行车更安全，带有弧度的头枕贴合度更高。在原厂 V100 生活家系列的车型上，更是配备有电控空气悬挂，多行程智能调节，舒适度更强。橱柜下方的储物分区做了更合理化的调整，可供咱们放置一些锅碗瓢盆。纵床区域的尺寸，下铺长1950宽900，上铺长1950宽800。卫生间内部，赛特福德合适抽纳马桶、储物柜、淋浴盆、洗手盆、紧致换气扇一应俱全。内部还设计有暖风出风口，冬天淋浴更舒适，更能快速的烘干衣物。这辆车配备了7.2度的03千米电池，通过咱们48伏的双发电机，行车2.5小时即可充满。让我们的房车旅行用电无忧，配备了微波炉以及125升的冷冻冷藏分区的冰箱。车尾对开门，纵床下方依然保留有比较大的储物空间，咱们放置一些户外的用具也非常够用。群的话，跟它就是能连起来，就是能把手机上的几个 APP 能投到这个大车机上。设置里面，就是一个是就是开启和关闭。然后3个点的话就是设置到底是报警还是报警加自动制动还是只报警灵敏度是高还是低还是什么，然后车道偏离预警是也是一样的，就是警告是灵敏度是怎么样，然后超速报警可以调报警时速，贯穿装饰灯就是前面那个灯，就是确认登录我的车载版微信看完我已阅读并同意登录，现在登录的是我的微信。好，然后它会一开始会有个说明这个键就是短按是打开微信，长按是关闭，就是短按就是确定，长按就是那个取消关掉好吧。然后微信团队发来消息，短按方向盘按键拨到长按，微信团队说欢迎使用微信车载版，短按方向盘按键回复消息，长按关闭页面，赶紧试试吧，播报完毕，长按就取消掉了，就是这样的。这个叫什么？对，这个信号继续收发微信消息。发微信消息。你要发给谁？发给宋凯。找到2个联系人。第一个。这几个。医生后开始录音。宋凯，今天中午吃什么？李发送。上期带张文杰说，未确定回复吗？回复。医生后开始录音。后不想吃红烧肉，发送消息。已发送。对，就是。不用手机了直接在上面可以操作。对。然后它是可以，就是自己往上加 APP 的，就是在这个。界面里面还是可以自己往里加 APP 的就是有一些非常
就反正就是腾讯他自己带的这些游戏嘛，比如说我想玩二零四八，然后就是正常的这种游戏，然后他还有附加模式，附加模式就是坐那儿玩的，坐那儿玩的。对，电工空气悬挂只有这个生活家才加。然后我们那个电工空气悬挂呢是这样的，正好说一下，就是它有五个档位，啊，有个五个档位是最高、高、中、低、最低啊。然后首先是它是电控控制的，其次就是说，因为这个主要是为了让你有一些好的通过性嘛，它这个电控空气悬挂，所以它在这个最高和最低，它是在零到三十起效。如果车速超过三十，它会自动往下或者往上提一档，就最高变成高，最低变成低，啊，然后如果车速再快，车速超过六十之后，它会自动回到这个正常，啊，是一个相对比较智能的一个电，这个悬挂的这个电控的这个悬挂，它就是能根据车速来自动调节，对的，就是先是说你在停下来的时候，你想调高或者低，然后车速快了之后，它会慢慢的往中间